欢迎收看刘越。看这个倒影，有意思吧？其实是一棵树，但是从倒影里一看呢，上下两棵树。满格，真好看。有山有水，这是个好地方。在这儿不要多，放它200只羊。啊，那就简直太棒了！那小日子过得那是美美的。天空着了。
看看野鸭子，你去哪？是不是太美了？是不是美的不要不要的？这里是各种鸟类的世界，也是小鱼儿的天堂。这是一大片的沼泽，人类可不能进去啊，牛羊也不敢进去。为什么？你还问为什么？进去，红军过草地，你们知道吗？陷进去就出不来了。这个公共厕所还不错，这地方晚上也有许多人住在这儿。还遇到2位上海的老兄啊，他们比我先到。今天晚上我就停在这儿，迎着晚霞，住在这儿，做个美梦。明天带你们上山，看看早晨起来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。还有是这样的，已经来很多的人了。啊，昨天晚上又来一个房车，江苏的。好了，这集就播到这里，下集更精彩。